大家好，我们是和你心服我意。您好，接下来是由我来为您介绍和你心服我意企划书的情境分析部分。新电视是新奇科技公司所开创的品牌，并且是首度囊括了虚拟云端平台和实体数位服务的云端内容服务。我们的核心产品是希望透过结合虚拟和现实通路，再给消费者合法的多影异云跨屏互动体验。而我们的期望产品则是能够满足消费者走到哪娱乐跟到哪的心理需求。透过我们的调查显示，我们将各平台下载次数最高的MyVideo，也就是台湾大哥大的 APP 定为我们的主要竞争者，而我们将市场知名度最高的中华电信 MOD， 也就是数位机上盒列为我们的次要竞争者。而透过我们市场调查分析显示，台湾人每周平均观看7.8小时的影音，高出全世界平均1.8小时。而在收看影音的装置方面呢，35岁以上的人有3%表示他们会透过传统电视和行动装置并用来观看影音，但是大多数35岁以上的人还是觉得透过传统电视来观看影音才是王道。而26到35岁的族群在付费意愿和对影音来源合法性的重视程度远远领先了第2名的36到45岁的族群，因此我们选择了26到35岁的族群为我们的主要目标市场。而我们通过实际使用以及分析新电视提供服务中，发现了几个较为严重的问题。第一个就是新电视的知名度以及使用率非常的低，而第二个就是新电视在 APP 中提供的云端服务和在数位机上盒中提供的服务有较大的差别。那我们要怎么解决呢？我们首先会强调新电视完全合法以及可以虚实通用的优势，然后进行 APP 以及数位机上盒的功能整合，再透过异业结盟，举办一系列的活动来真正满足消费者多影异云跨屏互动的需求。间接的提高新电视的知名度以及使用率。而根据以上的3种分析，我们整理出了我们产品能带给消费者的利益，那就是以完全合法的服务带给他们多影异云跨屏互动的体验。因此，我们的产品定位会强调新电视是唯一一个影音来源合法、操纵界面人性化、虚实通路皆可使用和产品内含高 CP 值，一定能为消费者实现走到哪娱乐跟到哪想法的云端服务企业。我们的情境分析到此结束，而接下来要进入的是活动的部分。我们的活动时长为2017年的5月15日到2017年12月31日，总预算为300万元。而我们希望透过举办一系列的活动，新电视能提高30%的知名度，使用人数更是达到10万人大关。而我们的活动全是围绕着贴近你我生活为主题来构想的。而我们帮企划名取名为“和你心服我意”，是想让它代表着我们企划的理想，那就是只要我们的产品符合你心中的期望，那我们就心满意足了。我们的 slogan 则是多赢异云，跨屏互动。我们会以短中长期来为我们的企划分期。我们的短期目标是为了接下来一连串提高知名度的活动定下良好的基础，所以对新电视进行改造。我们对新电视进行的第一个改造就是所有会员的账号化，所有账号皆为免费申请，并每个星期免费提供5个不包括购物以及广告频道的节目供民众观看。付费则能让你有更多的节目可看。接下来我们会把新电视跟数位机上盒的使用者界面以及功能做一个调整，确保消费者不论使用哪一个平台都能平等的获得我们所提供的服务。我们还会实施会员制度，对会员进行分级，并提供真实的福利，让每阶级的会员都能拥有实质的回报感。等级高的会员能解锁更多更便利的功能，借此提高消费者对我们消费意愿。最后，我们将会设计吉祥物，让消费者产生企业联想性，更希望透过吉祥物的外观吸引更多消费者使用我们的产品。我们后来一连串的活动也会有我们吉祥物的露出，而我们的第一阶段第一个也是最后一个实体活动，就是与捐血机构的合作，希望借由捐血活动的公益性质，赢取广大民众的好感，树立企业形象的同时，微微的增加我们品牌的知名度以及曝光率。而我们的中期就会开始了我们大量的露出，提升我们的品牌曝光率以及知名度，从而达到我们想提升的使用者数量的目的。我们的第一个活动吉祥物扭蛋机就会把目标锁定在高铁穿行的人群，以巨大的布偶装背着扭蛋机来吸引民众的好奇，再以丰富的奖品让消费者对我们的新奇感转为实质的 APP 使用量。我们更希望这个特别的活动能大肆被媒体报道，作为我们的免费宣传。而我们的第二个活动只是把焦点都放在了台湾 HORECA 旅馆用品展览上。我们期望吸引全台湾的旅馆、饭店、民宿等等经营业者的这个展览，能最大限度的帮我们提高知名度以及品牌曝光率。更希望透过这次展览跟数家企业签订合作，提高我们产品的使用量。而我们的第3跟第4个活动都把目标锁定在暑假想出门旅游的旅客上。我们会分别与 YHO、特特通以及跟我们签订企业的旅馆做后续的合作。我们希望能借由 YHO、特特通出国吃到饱的网络，
让出国在外的台湾人民能够观看并享受台湾本土的电视频道。而国内的旅客，我们则会透过签约旅馆设置的吉祥物主题房间，搭配几个小活动来增加趣味性，借此能微微的提高我们的知名度与曝光率。我们的第5个活动则会锁定在卖场的购物家庭为我们的目标市场，我们会设立一个休息区，内含我们的产品、沙发、电视，供民众免费休息，让累了的民众能观看并了解我们的产品，借此增加民众对我们产品的购买意愿。而我们的第6个活动将会是虚拟活动，我们的使用者将透过推荐我们的产品给他们的朋友来赚取推荐数，推荐数能让我们的使用户有更高的权利来使用我们的产品。而我们长期只有一个最主要目的，那就是提高我们产品的使用寿命。第一，我们将会透过创建社群区块来实施这件事，我们会设立个人文章发表区，以及在每个电视频道下设置讨论区，就像其他知名的网站一样。第二，我们会延续与台湾之星的合作，推出特别配套来针对没有签购网络吃到饱的台湾之星用户，让他们能因为免流量计算的优惠下载并持续使用我们的 APP。希望借由我们创建了一个专属电视的社群区块，能大大的提升民众对我们产品的可玩度与参与。而延续与台湾之星的合作，更让我们能普遍融入民众的生活，让民众对我们产品的忠诚度随时保持在高的状态。而我们总共会在所有活动上花费大约330万的预算，而我们的总预期效益则高达50万人。我们的报告到这里结束，谢谢您的聆听。